自乐嘉停止录制《非诚勿扰》之后，节目组一直在寻找新的点评嘉宾，先后有于正和曾子康两位代班主持，但于正仅仅露个脸就闪人了，其点评水平也是让观众无力吐槽。之后曾子航从四月份一直点评到现在，期间多次和女嘉宾发生意见争执，甚至受到男嘉宾的挑衅，同时观众也是差评不断。乐嘉离开非诚勿扰后，有人猜测曾子航或许就从此代替乐嘉成为正牌点评嘉宾，但同时曾子航曾表示乐嘉珠玉在前，必定让自己压力山大。6月25日，微博爆料人长春国贸透露，由于曾子航一直表现不佳，非诚勿扰节目组终于按捺不住让曾子航走人，启用新的点评嘉宾。有记者第一时间联系江苏卫视相关负责人刘先生，他证实了曾子航离开的消息属实，但否认了因为曾子航表现不佳才走人。他表示曾子航一开始就评仅作为临时代班嘉宾出席，而且近几个月他的表现非常好，经常爆出一些让人深思的金句。对于网络上流传的宁财神、韩寒、张嘉译，其中哪一个能成为正式的点评嘉宾，刘先生只表示新人选仍在商讨中，近期将公布。酷六娱乐，余文粗地整理报道。